啥就过去了，偷玩你看看。大量泥沙尘土往车子直扑而来，这几天新疆哈密市、吐鲁番和甘肃等地出现剧烈沙尘暴，当地悬浮微粒 PM 十多到破表，居民苦不堪言。我们在吐鲁番这儿，你看这个土多大。14级狂风相当于中台等级，把车门吹到变形，车窗碎裂，还得用厚纸板胶带暂时挡一挡。受到沙尘暴和强风影响，当地国道封路，多达20000名旅客被迫滞留。还有开往新疆的列车停运，甚至中途折返，让急着回到工作岗位的民众心急如焚。风非常大，然后已经封路了，希望咱们广大的车友们再不要出来了，一定要注意安全。除了沙尘暴和狂风，新疆还出现暴雪、风吹雪，影响交通安全。小朋友不害怕啊，马上就到救护车了。新疆伊犁持续降雪十几个小时，高速公路雪崩，小轿车被埋，由于路面积雪太深，救护车无法前往，交警赶忙将受伤的一家三口送往附近县城就医。昨天寒潮给新疆和内蒙古西部等地带去了明显的降温，今后几天它会横扫我国中东部地区，多地气温将会像过山车一样先升后降。大陆中央气象台18号发布寒潮橙色预警，预计到22号，大陆将从西向东、从北到南先后出现剧烈降温，降温幅度上看12到18度。气象台警告，这波寒潮降温将非常剧烈，强度相当罕见。TVBS 新闻综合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